庄副，那我再请教一下，就是那个案765，那为他说他有些症状，结果还是让他上飞机啊什么的，那这部分会跟航空公司来了解，是不是航空公司这边有一点疏失吗？就是请航空公司这边去调查，那请这个部分看怎么再去管这个管理的部分。对，会有开罚他这样子，还是？这应该这个还是由航空公司他们去，会请民航局啦，跟航空公司这边看要怎么处理。对。这样算是他没有据实回报他的身体状况吗？就是应该是说我们询问的他的时候，他都说他没有症状啊，但是旁边的人都说有。当然就是说，对这个当然就是要去调查，就是说是不是他的咳嗽认知的情形啊，或者说他有所谓的这个有不实的呈报啊，那这个当然就是这个由他们公司再去调查。庄副，最近网络在流传说，征求新冠肺炎疫苗的预抢专员无经验可1个月还可以赚3万，这是我们购买疫苗的其中一种方式吗？还是说是假消息？可不可以帮我们讲一下？有关像这个讯息，然后事实查核中心有来问过我啦。那我看起来应该是没有，我们没有这样的指挥中心没有这样的需求啊，就是说要去抢购疫苗，到底去哪里抢购？看他写的蛮奇怪的哦。我后来听说因为它的连结好像有，你如果点下去的话，好像会有诈骗你的个资的那个情形哦，所以应该是一个除了是假讯息之外，它有可能是那个就是可能一些信件，它是故意要来做诈骗的那个个资，或是让你有什么样的，这会影响到可能有资安的议题的部分啊。那再请民众就是呼吁民众，就是有收到类似这样的一个信息或是 email 的话，不要点进去哈。好，请。庄副您好，有2个问题想要请教，就是延续稍早说英国出现新型变种病毒，现在南非也发现是有一个3000多名的高中生他们的聚会，然后1000多人是确诊武汉肺炎，然后是新型的病毒，想问一下针对南非这边指挥中心会做什么样的处理吗？然后再来会想要请教说，就是美国的护理师，就是他在施打完新冠疫苗之后，在17分钟后倒地不起，想问一下有没有针对美国的疫苗的副作用的状况去做了解？谢谢。有关这个群聚哦，就是有几千人，那显然就是说他们的应该说这还要了解说他们当地的防治的情形啊，有没有像台湾的话，我们对于我们在比如说我们在秋冬专案，所以我们的8类的场所哦，都有针对这个部分有做戴口罩。那每个国家有不同的一个状况哈。那有可能是他们有人从境外入了进来，然后这个造成他们内部有传播，然后可能又参加了一些 party 啊或一些活动，那所以造成一些散播啦。那这个应该是说不管他是不是有病毒变异啊，他只要没有做好这个居家检疫，还有就是说验出确诊之后没有去做追踪，那这些其实都会造成这个疫情越来越大了哈。那这个大概都是要像所以这个部分只能这样来解释，不一定是它的病毒变异才会造成这样子。那有关这个美国这打辉瑞疫苗的这个部分啊，目前知道他们打了21万啊，21万剂，那大概只有6个人比较有严重的一个过敏反应啊，所以我们也在了解这个到底，不过这个他们是说，如果你对这个疫苗里面的成分有过敏的话，就建议不施打。不过问题是可能大家都不知道谁有对这个疫苗有过敏啊，但是看起来是几率还算低啦啊。就是说，而且大部分就是打了之后，就是他需要就是在观察期里面哦，如果说知道看到有这样类似这样的状况之下，那就是说先观察一下。那我们目前其实打流感疫苗，任何疫苗都是这样，就是打完之后先观察，然后如果有什么状况可以立刻医护人员可以立刻做这个急救的部分。那目前看起来其实都跟这个我们打流感疫苗的一个状况差不多。对。